今天要推荐这家是你来台南必吃的甜点。我今天是平日来，这家店下午2点才开门，我大约1点40分到，现场已经排满了人。店面不大，有内用区，大概就5个座位，价格不输北部，但是同个价格区间呢，它的口味绝对是天花板等级。一吃下去，它非常的咸香浓郁，会一直刺激你的味蕾，不断的想一口一口的吃下去。我吃大多数的松饼，我都需要配饮料，因为我会觉得嘴巴很干。这一家完全不会。来台南玩想带点伴手礼回去给亲朋好友的话，这家松饼我也超级推荐，但就是排队要排的有点久。我们的台南美食之旅还没有结束，我们下一集见，拜拜。